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 Lucy 陈老师，我是一位静坐的专业老师，我已经有30几年的经验了。今天是2023年12月21号，地点在纽西兰北岛罗托鲁拉湖旁边的 Hamnana 国家公园。里面有一片神木区，神木就是大家都知道嘛，就是它都生长在灵气很好的地方，所以今天我们特别来到纽西兰北岛，来到这个 Hamnana 国家公园区，由我来为大家介绍静坐。昨天呢，我已经大概有30几分钟跟大家介绍解释了静坐的好处它的很多的好处，让我们能够身体健康，让我们能够智慧增长。可是我相信呢，你们光是听老师用口头讲的话，你们可能听了里面还是有一些咩咩嘎嘎的可能还是不是很清楚。所以呢，我今天就带着大家一起来静坐也是待会儿我们会让大家跟老师一样我们就开始进入这个静坐的状态。这静坐呢，我们分为两个程序如果你要学好这个静坐你必须要先去看一下你自己的呼吸因为有很多人的呼吸大概绝大部分的人，他成年人他的呼吸都是只有到胸腔到肺部然后他就是呼吸就是把它吸空气吸进来，从鼻子慢慢吸进来，然后它到这个胸腔，它就开始又怎么样，又往外呼出去了。这是昨天我有解释了，这个叫做短呼吸。可是呢，我是建议大家从今天开始跟老师一起来练习，怎么样把你的呼吸由这个短呼吸延长把这呼吸一直往下延长，最后到达你的腹部。到腹部之后呢，把你的气在那边慢慢的吸，越聚越多，吸到满之后呢，你在最后沿着原路再把这个吸的这个气慢慢的越慢越好慢慢的让它最后呢还是从鼻子鼻子呼出去。这个过程非常的自然，也非常的缓慢，甚至是越慢越好。这样就是说，你就开始在改变你的呼吸，把你的呼吸从胸腔呼吸，已经把它改变成了腹部呼吸法。腹部呼吸法其实电视上也有，就是网络上面也有人在教。不过陈老师今天因为是自己有30多年的这个静坐的经验嘛我这个方法呢是最简单。我相信只要您跟着我学习的话，不管是您的年纪有多大或年纪有多小，我想在小学生都可以来坐到这边来，跟着老师一起来练习这个呼吸。把这个呼吸呢就是我们刚刚讲过，把这个呼吸把它延长到我们的腹部我们每天就这样子吸气、呼气，一呼一吸，都是延长到你的腹部。这样子的话，陈老师说，保证你可以健健康康，多活10年我这个话是针对中老年人，身体不太好的人，或者说身体还可以，可是将来也许身体就会慢慢的，就是说，就老嘛，会病嘛我相信你，如果第一个，你先把你的呼吸从这个短呼吸，把它延长到你的腹部呼吸的话，你可以健健康康的多活10年。那第二阶段呢，我再来教大家静坐。其实呼吸学会之后你想学静坐，你才坐得住。如果你的呼吸还是用胸腔呼吸，即使你很想学静坐，不管你学哪一种法门，其实呢，你都做不久的。为什么呢？因为静坐是一种全身的算是全身的一种静态的活动。你一定要呼吸延长到腹部，这个时候你才定得住。人家说入定嘛，
就是静坐最后是要入定的。不过那个是属于比较高级的功课了。今天陈老师告诉你们，这是一种初级的，任何人只要一学就可以上手了，一学就会，1个礼拜就完全就改变你的呼吸了，你的健康呢就越来越有希望了。好，那我不多说，现在开始我要带着大家来，我们来进入这个练习呼吸。第一步练习呼吸，从短呼吸改变为腹部呼吸、长呼吸。我昨天也讲过嘛，中国的古人讲说嘛，气短则命短，气长则命长。所以今天您就要学一个气长的方法，让您的生命呢更为延长、更为健康，甚至也可以说你更为快乐了。好，那现在一开始呢，我假设您现在是坐在一个椅子上啊，这个椅子呢，即使有靠背的话，你就不要靠着椅背，你是要就是说坐在椅子上，可是不要靠着椅背哦，你要就悬空的坐着啊。你坐椅子上之后呢，请你把你的双腿交叉，就是你的脚踝下面是脚嘛脚掌、脚踝上面这一块交叉，然后就放了坐好，这是你的腿的姿势，要交叉，因为这样子的话，你全身的气会自然的怎么样？自然的慢慢的这样的流动。你如果腿没有交叉它流动速度可能就比较慢效果也比较不好。所以请大家坐在椅子上的时候呢，把你的双腿两个脚踝交叉就放好就自然的放好了。这是腿的动作。第二步呢，我要您背要背直，肩膀要放松，背直就是背要自然的。你看从侧面来看，你的背是自然挺直的哦，你不是弯腰也不是驼背，更不是怎么样这个头部都是很直的背要自然的挺直，然后你的肩膀要放松不要这样的坐起来好紧张的样子，这样子是不适合的你要慢慢的放松，就达到这个背直肩松。好，再往上呢，我们到达我们的舌头，我们要做一个动作，就是舌头舌抵上颚。我现在这个是我的上面的口腔这个手这样拱起来这是我上面的口腔。我的右手呢，我的这个4个指头要怎么样呢？要卷曲起来，把4个指头卷起来，这代表我的舌头好像卷舌了嘛慢慢的很自然的把舌头卷起来。那我们舌头背后各位要知道，舌头背后会有2条青筋嘛2条筋，所以你这样子，你把它折起，这个自然的把这个舌头弯曲之后呢，轻轻的往上顶住你的上颚，这是你的上颚前面是你的牙齿，后面是你的喉咙。你在这上面的口腔，你把你的这个卷好的舌头往上轻轻的抵好之后，请你把你的嘴巴轻轻的闭上我们不用嘴巴是要闭上的，不要张开来好，这是嘴巴的动作。然后再上来就是我们的眼睛要轻轻的也是闭上。为什么？这样让我们精神专注我们不要看东西我们要精神专注。我们要看一个东西，只有一个东西，就是这时候这是一我们有讲说万念归一就是当你在做这个方法的时候，你不要想其他事情万念归一，这个意思是什么呢？现在指的是你的呼吸，你就是把你的精神专注在怎么样的调整你的呼吸嘛。你现在陈老师要教你怎么样的把你的呼吸拉长嘛你就看怎么样的来就是来转变你的呼吸方法。好，另外呢，我们手要做一个手势这个手势这个手印跟宗教没有关系的这个手印呢，就是跟我们人体的自然的就是我们讲的中医的这个理论这些脉轮这些自然会动，我们要把手结起来，就跟刚才脚一样。我们先把手这些手大拇指，希望大家不要留指甲这边不要留指甲，2个大拇指的肉轻轻接触。这时候我们的左手在上面，右手在对不起，这是右手在上面，左手在下面，两个指头交叠以后，以你的2个大拇指轻轻的接触这个肉轻轻，不是指甲是你的肉轻轻接触。好，结好这个手印之后呢，你就可以很自然的放在你做起来应该是放你的膝盖上面你就很自然放的。可是希望你这个手2个大拇指接触这样子姿势不要松掉
你还是要轻轻的接触，啊，一直这样子保持这个姿势啊。好，放到你的这个腿上，这时候你全身的姿势就已经是怎么样？已经是固定好了。好，那还有一点我要再讲一下，就是你的头部啊，那头有些人习惯，有时候他做怎么样，打瞌睡也好或者怎么样，他就头就垂下去了，或者有些人做不晓得怎么，他就头就往上抬的，这个姿势都不对。你要做的正确的姿势是，你要把你的头部向前，面向正前方，既不要过低，也不要过高，你就把你的头部就是放正前方。这样子的话我们是希望你放松嘛，就是把你的这个颈部啊、后颈啊、这个旁边这个颈部这个都让它放松，所以你头不要过低，也不要高起来，就面向正前方。好，那现在你已经坐的端身正坐在椅子上面了，双腿已经交叉好了，然后呢，你的手印也结好了啊，结了我刚才讲嘛哈，两个大拇指的肉轻轻接触，右手在上面，左手在下面结起来，好，这个手印就轻轻的放在你的这个应该讲双腿上面了啊。好，结好这样手印之后呢，啊，大家听我怎么说啊？我们的一呼一吸都是用我们的鼻子，不要用嘴巴。我们是用鼻子吸气，也是用鼻子去呼气啊。那我们现在请开始啊，各位请把你的精神集中在眼睛闭上啊，就注意你的鼻孔啊。然后你开始了，把这个鼻孔啊，慢慢的要吸气了哦。我们现在就从鼻孔吸气，吸吸吸吸，越慢越好，越慢越好。吸吸吸，哎，到达了胸部了，没有关系，你继续往下吸啊，因为我们要改变这个呼吸嘛，就再继续往下吸，吸吸吸吸，你可以轻轻把你的腹部啊往前吐一下，就这样让它比较膨胀的感觉，让你吸着这个气啊，慢慢吸这个气，慢慢的、慢慢的、慢慢的往下，而且慢慢的就是就在你的腹部了哈，慢慢的吸。吸吸吸吸，吸到满了，你觉得已经满了，好，那你停一下，再把这个气呢，沿着原路啊，就是慢慢的、慢慢的沿着原路就呼气了啊，呼气也是越慢越好，越慢越好，好，呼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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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最后呢，沿着你的喉咙来到你的鼻腔。然后把它呼出去了，也是越慢越好，呼跟吸都是越慢越好，越慢越好。刚开始你可能不是习惯，那就请你慢慢调整因为这方法其实很简单，你只要稍微调整一下，你就可以进入到状况了进入到正确的方法了。好，请大家吸吸，然后呼呼呼，最后还是从鼻腔从鼻腔把这个气给呼出去，越慢越好。越慢越好。这个时候呢，我要跟大家讲，你要吸10分，就你吸气在腹部吸满了是10分气的话，你慢慢的呼出去，对不对？慢慢呼呼呼，你自己计算，你大约呼出去只要呼7分就好了。呼出去从鼻子呼出去的气7分，也就是说你还有3分的气是留在腹部的你不要把它吐想办法把它吐干净，不要。这就是你刚开始练习要注意的事情我们现在开始我们可以说，精神请专注在这个呼吸上面，其他所有的事情你都不要再想它。你如果想到什么事情，你给它拉回来，还是注意你的呼吸，看你的气走到哪边了好，就这样子反复的练习。因为在你练习的时候，你可能会发觉，奇怪。我的腹部好像没有凸起来，而且好像我越是吸气，它怎么越是往内缩呢？我昨天也跟你们讲过，它代表说你的气还没有下去啦，你的气还是只是在这个胸部这边还没有往下，没有关系，你再努力的把这个部分再给它慢慢的，还是给它吸。我说过，你可以把你的腹部这样凸起来一点凸起来让它好像空间比较大，容纳你更多你吸入的这个空气你吸吸吸吸吸吸吸到腹部，吸到满请你稍微停一下，然后再沿着原路把这个气这样呼呼呼，越慢越好，
越慢越好，越慢越好。好，把它呼出去，吸10分，吐7分，留3分。这3分气啊，经过你这样子不断的呼吸练习它啊，它那个空气的品质是越来越精纯了。我们以前有讲过说，哎呀，你的元气不足啊。对，当你慢慢的练习的时候，事实上你的这个从吸进去是一口空气，可经过你这样子在里面的这样子不断的在怎么样，好像在练它，把它精化啊，越来越精致的时候哦，它会开始变成元气了。哦，你就已经元气啊，在你的腹部都有元气咯。它如果再往上还有啊，可能变成真气了啊。哦，真气是比元气更好的气啊。其实往上还是有的，不过我们今天不要讲太多，因为我这个是初级班，是就是说第一堂的实修实证的课程。好，我现在已经整个过程都讲好了，我跟大家再讲一遍哈。我开始了哈，我这个手势做好了，很自然的放在腿上啊，膝盖上。对了，如果现在天气冷的话哈，你跟着陈老师做这个手结印起来，放到这边，专心练你的呼吸，你会有人发觉啊，大概过了10分钟左右啊，你的手开始变暖了。你本来手可能冰冰的哦，有些人真的冬天他手就自然就很冰啊，手冰冰的，或者你那然后你做这个动作，你发觉，手开始变暖了，甚至会暖到什么？然后最后暖到全身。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动作，就是当你在练习呼吸的时候呢，其实你的身体也开始变暖了。在寒冷的冬天，这不是一个最棒的事情吗？我们来试试看啊！我们现在来实修实证，看看陈老师讲的话有没有这有没有成真呐啊？好，来。我现在开始了哈，我做好讲好之后，我就要就是来开始静在这边练呼吸哦。我现在进行的是第1阶段，好，这是呼吸的课程，腹部呼吸。好，我现在开始从我的鼻子啊，我的眼睛呢就是往里面看到我的鼻子里面这个气啊，怎么样被我吸进来哈？我开始吸气，吸。越慢越好，越慢越好。吸。哦，现在到达我的胸部了，我的胸腔了。我继续往下吸，吸，让气在我的腹部啊越积越多，啊，吸，吸到满了，绝对是满了。好，我停一下，我把这个气啊，我开始要呼气了。好，我现在把气从我的腹部啊，再开始慢慢的把它往上呼气，呼，也是越慢越好，越慢越好。你精神专注啊，越慢越好。吸，呼，呼。最后呢，这个呼吸呢，就慢慢的到达你的鼻子啊鼻腔里面，请你把它就是自然的给它把它吐出去，给它呼出去，呼出去。好，大概留3分气。你接着第2步啊，你就再把气啊沿着这个鼻子啊，你再专注在你的鼻子吸气了啊，吸，可以把你的肚子啊稍微往前膨胀一下，好让它更多的气能够容纳哈，吸。好，已经10分满了。我们沿着原路把它的气也慢慢的，越慢越好，越慢越好的把它从下面往上把气呼出来。精神专注，
不要想其他事情，你就把你的精神专注在这个气怎么样下去啊，怎么样吸到满。然后呢，好，我要把它呼出去了，我怎么样把它呼出去呢？它在哪里呢？你要专注在你的呼吸上面哦。啊，就是眼睛好像看着你的那一口气，它走了哪边，你就跟着哪边，这就是重点。哈，你心念随息呀，哈，一呼一吸，我们称为一息。这个息就是休息那个息字啊。那我们现在要心念随息哦，你的心跟你的念头都要随着你的呼吸啊，你要一呼一吸，心念随息。好，老师讲过嘛，你吸10分。吐7分，留3分，接着第二口气就是再吸10分，吐7分，留3分。好，我现在带着你们开始练习哦，请你们在家里面哈，就这样子的跟着老师一起练习啊。现在就是我们用15分钟的时间。啊，现在是纽西兰时间是已经3点45分哈，那我们就练习到4点钟，好，我会请大家休息，好，我们就开始，老师跟你们一起练习啊，结好手印放到你的双腿上面，好，你就开始跟着老师一起练习。练习的时间呢，早上跟晚上随时都可以，可是记住一点，吃完饭1个小时之内不要练习呼吸跟第二阶段的静坐，都不适合，因为那时候你的肠胃需要休息，你这时候练习呼吸跟静坐并不适合，了解吗？好，我们要至少1个小时，饭后1个小时我们再开始练习的。好，我们现在开始了啊，老师不说话了，老师跟着你们一起练习哦。你在这个听到老师讲到这边，你也开始练习了啊。我们15分钟之后，老师再跟你们讲话哦。好，请开始啊，精神专注，练呼吸，腹部呼吸法。嘴巴是闭上的啊，眼睛也是闭上的，精神专注在你的呼吸啊，一吸气，吐气，然后重复的练习。舌底上颚，舌底上颚，这时候分泌的口水啊，你就一小口一小口把它咽下去，不要吐掉哦。这个水很营养哦，我们称它为甘露水。当然，这是指你练习很多次之后，你的口水就自然而然变成甘露水了，对身体很有帮助，很有营养啊。所以是舌底上颚，不要忘记了哦，在做的时候要舌底上颚。
好，请休息啊。今天把眼睛睁开，不晓得各位刚才练习的感觉如何？有没有觉得说心里很平静？因为你很专心嘛，只在想怎么样把你的呼吸调整为腹部呼吸。这时候其实你一些比较烦恼的事情啊、担心的事情啊，你都慢慢的放下了啊，你就专心练呼吸。这本身就是一件很好的事情啊！把你的这些不好的念头放下，很专心练呼吸。所以说第二步的静坐就是在帮助你们忘掉烦恼，增加智慧。好，那刚刚做了15分钟的这个呼吸练习，我相信啊，这么简单的方法嘛，老师一直在强调嘛，好，慢慢的吸，越慢越好，越慢越好，越慢越好。吸到满，好，肚子可以稍微凸起来一点啊，让气越来越吸，吸到满了，停一下，沿着原路把气慢慢的越慢越好，越慢越好，把它呼出去。吸10分，吐7分，留3分。再来就是吸10分，吐7分，留3分。坐姿是要背直，肩松啊，面向正前方，舌抵上颚，眼睛轻轻闭上，专心嘛，轻轻闭上。好，我想我一直在重复我这么多次了啊，你们应该学会，也差不多记住这个方法了。所以今天呢，呼吸我就教到这边。我跟大家就是说，我想在今年5月份那时候，陈老师还在台湾啊。有一天，我接到一个好朋友的电话，他拜托我说，他今天到那个台北的孔庙碰到一个外国女孩子，坐在那个地方一个人，所以他们俩就谈起来了啊。结果这个女孩子啊，这个女孩是来自德国，是德国的女孩。她跟他讲，她为什么会来到台湾？她想来学静坐啊。我朋友想说，你要学静坐啊？那好，我帮你介绍。他介绍那个地方啊，这么巧那天没开门，所以他去了以后白跑一趟。后来他们俩又联络，这时候我的朋友突然想起来，我的好朋友陈老师不就是一个静坐老师吗？我来找他帮忙，所以呢后来呢就跟我联络上了。那我就带了我们这个绿太阳书房的这个伙伴嘛我就后来就跟这位德国女孩，她才19岁，她高中刚毕业。也很奇怪，他就是很想来，因为他认为台湾就是中国人是一个很神秘的民族，他们会什么太极，也会就说这个静坐他就特别想学静坐，真的也是不远千里而来呀。那就跟陈老师相遇之后呢，陈老师后来约他在我们的故宫博物院，我觉得那个地方的磁场很好，然后也很亲近。我就约他在那个地方。那天我花了1个上午的时间就是教他这个静坐。他非常的认真啊！你想想看，他愿意花机票钱不远千里，特别来台湾要学这个静坐，我们也觉得很感动，愿意倾囊相授所以我就教他。真的做得非常好，非常的认真，就坐在那个石头街上阶梯上，他还做得很认真的。然后呢，我们后来又见了一次面。这次我就约他到哪里呢？其实我们台湾有几个这个磁场很好的这个地方就是日月潭。日月潭，我就约他，我们来日月潭见面。然后到了日月潭呢，我就带他，我们就沿着这个步道走进去找到一个凉亭，里面也觉得磁场不错，我就说那我在这边。我们来练习静坐，因为他已经会了嘛，他就是跟着我，他也在做一个练习。所以那天我们度过一个非常愉快的一天。我们到就是我刚才讲嘛那个凉亭那个地方。另外呢，我到那边有一座耶稣堂我觉得那个地方的磁场也很好。所以其实我去日月潭去这2个地方，我觉得磁场也很好。就在那边跟 Tina 度过了很愉快的一天。后来他就继续走，他又去了印度，然后最后他回到了德国去念大学。到现在我们还是维持这个来往他还是很
很希望能够得到更多有关这个静坐的知识啊。这是一个今年5月份在台湾发生的事情。你看看，一个外国女孩啊，这么年轻，她怎么会想要静坐呢？我觉得她很有慧根，所以我也鼓励她。有一天啊，因为她想去学这个心理学嘛。我说你当心理学的老师啊，你更需要静坐的经验。怎么说呢？因为心理学啊，都要去解决你的学生很多心理上的问题。不好意思哦，我们所了解的就是说，很多心理学者、心理专家到最后自己反而得了忧郁症啊，自己有这一方面的问题出现了。为什么呢？我们有一句行话，他说，心脏病科的医生啊，最后会死于心脏病。怎么会这样子呢？的确有可能，因为他一直每天都在接受这个心脏病患者哈。其实那个疾病哈，就像我们知道动物的嗅觉很灵敏嘛，像那个米格鲁啊，那个他们都专门在机场这个在这边吸这个，在这边怎么样，就探测那个有没有吸毒，有没有带毒品他都会吸得出来。所以呢，其实这种病对了，甚至连人得癌症哦。狗都可以帮我们来闻，说，身上这个癌症到底有没有得到癌症？我相信各位在这个报纸上都有看到这样的事情，所以我就说，为什么心脏病科的医生最后死于心脏病，就是因为他接了太多那种不好的讯息，到最后他让他自己身体也受到这种感染啊，他也心脏也就是死于心脏的疾病。另外我刚才讲那个心理学嘛，那心理学老师心理学的专家然后到最后也许会比较容易得到忧郁症，因为他每天都接触到那些忧郁症的病人呐。所以呢，回头来讲我们的静坐，陈老师教的方法叫做天地正气呼吸法。天地正气呼吸法，为什么要取这个名字呢？因为人就生活在天地之间呐。你看嘛，天地人嘛，人。我们知道人体，至少我们知道人体是有气嘛，中国人的气功也很有名嘛，练气功。对，我们人身上有气，这个气怎么样的运作到有一天我们生病的时候尤其是得癌症这些或者肿瘤，其实都跟这个气有关系。你会得肿瘤是因为你身上的气已经气血不调了，从失调到最后已经是瘫痪了，就开始结成这个肿瘤，最后就变成就癌症嘛。所以事实上，你要得到癌症呢，你可能要经过10年的时间。如果你及早呢，像今天陈老师教你们这个方法边呼吸，把我们身上那些不好的气，这个老师昨天已经讲过了，今天不再讲把身上不好的气，把它怎么样？借着这个呼吸，把它呼出去，呼出去，呼出去。同时呢，你看，像我们今天来了这么好的纽西兰国家公园北岛的这个 Hamlala 国家公园。刚才老师走过来，跟我的伙伴一起走过来的时候，我就说，我们今天沿途不用拍照，我们要专心走路，专心慢慢走，慢慢走。同时，我们要怎么样？用力的吸气所以用力就是说很专心的其实是慢慢的吸气吸吸吸。哇，你知道今天的天气太棒了，不冷也不热，所以我们今天穿了这样子，我们走到这个神木区。那口气实在是太棒了吸了一口很清凉的气在我们的腹部，然后我们就把它自然的给它吐出去，我们就是一路从那边走进来，对不对？这一段就是我们享受让我们的身体得到很多的芬多精让我们全身的皮肤我们的身体里面到外面都充满了这么好的天地灵气这是我们今天感觉是。真的是最幸福的事情了。那刚才我已经给你们教过方法了以后你们在家里面你们可以分为早上的时间因为早上起来之后有时候一般人起来就是会为了生活而忙碌，他一起来就开始吃完早饭，他已经脑筋已经都进入到这种状况了想很多事情，不要这样子练习呼吸或是静坐，其实也比较不好。怎么是好的方法呢？就是你一翻身坐起来，你就坐着坐着，当然你的双腿可能是交叉的这种很简单的做法，然后背要自然挺直嘛。这时候你的手印结好了，我刚才讲过，你的舌头抵上颚了，舌抵上颚
好，然后呢，开始怎么样？很自然的练习。第一阶段的呼吸，我相信你们很快。你只要每天，不管你早上起来就这样做然后呢就好了，你就下床了，去吃早饭了，然后就出去工作啊，去上学了。晚上回来有时候你休息一下差不多了。我跟他讲，你不能吃完饭就马上就做啊，你差不多到你要睡觉之前了，你再来想说，把陈老师教的这个方法这个呼吸方法，来，我再练习一遍时间呢，你大概可以练习个20分钟、半小时也可以就可以了。就早上练一次20分钟、半小时，或者晚上再来练一次20分钟、半小时，1个礼拜。你知道连续1个礼拜做好，我相信你已经学会，很自然而然的把你的呼吸就改变了，把这个短呼吸拉成到你的就是所谓的深呼吸的，再进一步就叫做腹部呼吸法。1个礼拜你应该就已经会了那会了之后呢，你当然希望你再继续练习下去，你这一辈子都在用腹部呼吸，你的身体一定很健康，健健康康多活10年，这是老师对你们的一个祝福跟一个 promise 好，今天呢我就把呼吸跟大家结一个善缘就让大家有空的话花一点时间在这个健康养生方面花一点时间，你绝对值回票价了。老师喜欢跟人家开玩笑说，你要赶快趁早来练习哦。把你的第一个要改变你的呼吸，第二个你要开始有静坐的习惯这样子的话，你将来你要是能够用这一套方法来养生，你老的时候你就不用不用养医生，了解吗？养医生就是要花钱，要受罪呀。呼吸，我告诉各位以台北市的仁爱医院8楼，它有个病房，一整层都是病房。什么病房呢？呼吸病房。还有很多就是比如说肺部不好的人功能好，到最后都进入那个病房，非常的受苦，非常的受苦。如果你们不希望进入到某大医院的呼吸病房的话，请你从今天开始花一点时间给你自己一点好的这怎么讲？好的这叫什么福气好了就是把呼吸，把你原来习惯的这个胸腔呼吸、肺部呼吸，给它往下延伸到最后变成腹部呼吸法，很简单，对不对？来，你学会之后呢，你将来不用住呼吸病房你可以好好的安度晚年。就像现在也一样你还可以坐飞机到世界各地可以去在哪边有好山好水或者很好的国家，你都可以去旅游如果你那时候你就健康出了问题的话，你即使有钱，你也是出不了国是不是呢？好，那今天就时间到了陈老师跟大家说，祝福你们先把你的这个呼吸改变，从短呼吸变成为长呼吸。然后呢，下一课呢，我会教大家静坐，好不好呢？好，那谢谢大家，谢谢，我们下次见，好，谢谢。